来，打板儿。三局十八场，三进一次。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江雪，我知道运球训练很枯燥，也很乏味。我也理解你迫不及待想要上场的心情。我不管啊！ 今天本天才必须得上场，给我好好听着。过硬的基本功，对一个篮球运动员和专业的球队来说是至关重要的。你现在还没有到上场的资格。你这话我都听出茧子来了。我不管啊，今天要必须上场。哎，那个，给我下来。中奖了，这要是磕上去…… 我大概又可以上热搜了。 是吧？哎，是没事。吧？啊，没事。嗯、没事吧，就快去，先休息一会儿。嗯、走。啊，哎，小心！小心！啊，脚崴了，没事吧？啊、快扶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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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动啊！小心，小心，慢点。哎，慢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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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是、啊、吧？慢点啊！你们就别跟着了，该忙什么忙什么去。小心啊！哇，没事吧？再见。 阿慢,慢,慢,慢点，慢点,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先坐下来吧，坐，坐这。哎、小心点啊！哎，你们去拿冰袋了吗？我去吧。怎么弄的、啊？怎么样了？摔倒了，刚才。还能动吗？哎，来、哎。 导演，都怪我不好，是我太冒冒失失的。要不我们继续吧，别耽误进度了。这脚、啊……我这个脚没事，我觉得已经好多了，别让大家都等我一个人。能行吗？可以。行。来，各就各位，大家效率高一点啊！准备一条过。慢点啊。嗯 我今天必须上场，换我了，下来。来来来来好嘞。来，哎，过来，好看。 可以自己走的，不想摔下去就抓紧我。还行吗？报警期间，我带他去一趟医院吧，正好下午没有我的戏了。嗯、快去快去快去啊！好好检查一下啊。好 man 啊！这两人什么情况？啊、嗯，好。 喝口水。哎呀，都怪我不小心、啊，你赶紧去擦擦吧。二班，你来，行了行了，走走走，这是。 放聪明点，不要乱说话。